清朝末年，京城出了一个大新闻，清代著名金石收藏大家潘祖荫集齐了西周时期两个最大的青铜器，一件叫大禹鼎，另一件就是大克鼎。本以为沉睡了近3000年的大克鼎终于有了新家，但那个战争的年代却让这个新家饱受磨难，曾经的名门望族人丁逐渐凋零，守护大克鼎的重任最终落在了一位年轻女子的肩上。她用毕生的精力完成了祖辈交给她的唯一一件事，看好这些文物，直到战乱平息，新中国成立，她才放心地给大克鼎找了一个安稳的新家。有请潘大禹老奶奶的长孙潘玉义先生。潘先生您好。您好。朱棣老师好。哎，你好。亲戚好。先给大家做一下自我介绍吧，潘先生。我叫潘玉义。嗯，我是潘祖荫的第五代重孙，也是潘大禹的长孙，今年72岁。可能在座的很多年轻的孩子不知道，以前啊流传过这么一句话，叫海内三宝，潘有其二。三宝说的是清末年间挖掘出了3件的青铜器，毛公鼎、大禹鼎还有大克鼎，而潘家就有2件，一件是大禹鼎，一件是大克鼎。那潘老先生，这个大禹鼎和大克鼎两件重量级的文物，你说它怎么就都聚集在了潘家呢？你说大克鼎呢是我的高祖潘祖荫购得的。哦，哎，大禹鼎是当时左宗棠为了感谢潘祖荫在朝廷上帮了他忙，他购得大禹鼎以后啊，就送给了潘祖荫先生。可是非常不幸的是，潘祖荫购得大克鼎以后才1年他就去世了。哦，后来他的弟弟潘祖年把大克鼎、大禹鼎和所有的文物很秘密地运回苏州。那然后这两件文物又交到了您奶奶潘达瑜先生的手里。对对，我奶奶18岁嫁到潘家，也是很不幸，3个月她的丈夫就是我的祖父去世了。后来这个潘祖年他去世的时候就对我奶奶说，他说你一定要好好的看着这些宝贝啊，不要随便的给人看。就是因为这一句话，奶奶就守护了一生。你说在那个战争年代，可以说是非常动乱的一个时代，别说守护文物了，你就算是能保住命的都是一件难事。是这样，潘奶奶每天的日常就是应对各种骗子，差点因此搭上性命，所以这里面有很多的故事，我们需要潘爷爷给我们讲一讲。第一件事发生就是给他敲了一下警钟，当时国民党在苏州啊盖了一座楼，还说搞个展览，你们潘家把两个鼎拿过来展出展出。我奶奶当时她感到这可能是个骗局，所以她婉言谢绝了。后来这个事情就越来越严重了。当时抗日战争爆发，苏州城里的人纷纷逃到城外，我奶奶属于已经逃到外面的人。突然她一想不对，她惦记那两个大鼎啊，她又回头又往城里跑。我奶奶后来跟我说，那个中秋啊是最黑暗的一个中秋，当时日本人的飞机啊把苏州的电厂给炸毁了，炸毁以后黑暗，那个中秋节全程没有电灯。可是奶奶要做一件事，只能借着漏到屋子里的微弱的月光啊，在后厢房地上挖开一个大坑，把打造好的木箱抬进来，把两个大鼎装到木箱里，再放到这坑里边，上面再把方砖铺好，挖出来的碎渣土还小心翼翼地铺洒到院子里，为了不留下一点痕迹。
就是那样的。你说我们的文物都没有遗失，你说这个奶奶是多么伟大的一个奶奶。那鼎是一直在地下埋着吗？原来我奶奶可能想得好好的，埋到底下就平安无事了，没想到七年，可能当时埋鼎的时候还是太匆忙了，那个木头，木箱的木头锈了烂了，你看看地面上夸他出了一个大坑。后来他非常大胆，把大鼎拿出来放到那个后厢房上面，把破衣服、烂鞋子、空瓶子堆在上面，就是堆。你即使到那个地方去玩走过，看到那个东西又脏又破的，不会去关心它。到后来知道那堆的是个宝贝，后来才知道。潘先生，你说到这儿啊，其实有件事儿，我想有很多人都不会理解。你说你奶奶在最战乱的世道里头守了这样的国宝一辈子，就像守护自己的孩子一样，怎么就在战争胜利以后就给交出去了？我感到她走过了一条独特的心路啊。前50年她是真是跟着她的祖父这辈潘祝年的话啊，绝不是人，她是把这些宝鼎常常夜夜想尽办法要保护它。后50年她说人应该靠自己的双手活着，不要靠祖宗什么财产。第二条，他说老祖宗留下来的东西也是国家的，我们应该还给国家。太高尚的一种想法了。刘老师，我们找到了当时潘奶奶钻鼎的时候写给华东军政委员会文化部的一封信。大家看看，我们看看写的什么啊。切念余刻二大鼎为具有之重要文物，即宜贮藏得所，刻宝永久。诚愿将两大鼎呈现大部，并请拨交上海市文物管理委员会筹备之博物馆珍藏展览。当时上海博物馆回馈给老奶奶两个奖励，一个是2000万的现金奖励，还有一个是一张奖状。但是老奶奶一分钱都没有要，就把奖状贴在墙头贴了50多年。哇，我们一起来读一下奶奶还钱的时候亲手写的这封信好不好。蒙政府赐予奖状举行典礼以深荣幸，今又蒙送给奖金万不敢再蒙失。唯一过去的事情，我的奶奶确实是一个非常不在乎金钱的人，她的心里边没有希望啊，你们下一代一定要大富大贵大红大紫。她认为你自食其力，靠自己的劳动养活自己，这就很好很实在。非常非常了不起的一个人，这一个举动让我们觉得你的奶奶不光是一个说对钱不在乎的人，你奶奶是一个非常伟大的人，我觉得真的是收了一辈子的东西都交给国家了。潘老心里那肯定还会是惦记的吧。是惦记的，他嘴上不说，可是我们兄弟姐妹啊，每次放暑假寒假从苏州到上海来，他总会安排一天要到博物馆去，要去看一看大客厅的。身后有照片，是带着你吗？带着我的儿子。我的儿子要问了，咱们家的东西为什么不放到家里，要搬到这儿来啊？我奶奶就跟他说，放到这里好，第一很安全啊，博物馆保管得好好的，第二大家都可以看，你看多值啊。后来我的儿子有了自己的女儿了，也问了这样的问题，也跑到博物馆大鼎面前，爸爸爸爸，咱们家的东西为什么要放到这儿啊。我问我儿子，我说你怎么样回答他，他说还就是奶奶跟我们说的话嘛，放到博物馆一很安全放心，第二大家都可以看值啊，这个问题不就解决了。非常
魏老师，哎，潘奶奶有一个心愿藏在心里藏了50多年，然后直到2004年时候才肯说出来。哦，是个什么心愿呢？我们今天请来了一位上海博物馆的老员工，当然就是他完成了潘奶奶的心愿，我们想请他来给大家讲一讲。你好，千玺，刚才千玺说哈，说潘老有一个藏了50多年的心愿，您知道吗？知道的，这个事情知道的。今天我们是说大科鼎，实际上当时捐的时候是大科鼎跟大余鼎两个姐妹鼎。这个59年的时候呢，大余鼎国务院调令在调中国历史博物馆，也就是现在的国家博物馆，所以大科鼎跟大余鼎分开了。哦，那么分开了以后呢，因为科鼎在我们馆里嘛，潘兆宇先生经常可以来看的。对，但是大余鼎看不到，他总是有那个想法，希望两个鼎像这两姐妹啊，一个重逢相聚的机会。哦，我就马上跟那个中国历史博物馆商量有这么一件事情，我们报国家文物局批准，我们用严密的安全手段把大余鼎运到上海。就在潘兆宇老先生100岁生日的那时期，我们在上海博物馆为他专门举办了一个特别的展览。那潘先生，你还记得奶奶当时去参加这个展览的时候是什么样子吗？其实当时我奶奶上了年纪，已经不太出门了，可这一次啊，她坐在轮椅上面，后来到展台上，我奶奶从轮椅上下来，我姑姑拉着她，我奶奶围着转，一边转一边用苏州话说，真个一点要分币实在太害着，真的一点没有变。哦，真的一点没变。哦，就是一点也没变的意思。哎，对了，实在是太好了，奶奶说，是这意思吗？这第一句啊。第二句，我特里多寻着这个汉人家宅，我为他们找到了一个好人家了。分别了这么长时间了，一点没变，我真是给他们找了一个好人家了，多有画面感。吴林老师，今天许处长其实还带了个礼物给潘爷爷。还带了礼物。潘老先生30年代收藏的时候有个玻璃底片的。那我们请工作人员把礼物拿上来吧。这里边所有人里边，可能我看到的是特别激动。对，我从小长大以后，听我奶奶听我父亲说，曾经在1937年拍过这个照片，也就是说奶奶当时在家里掌权了，她第一件事就是感到要给这些青铜器做一个档案。当时听说她拿出1000大洋啊，来拍这个380张照片。你们家有380件文物？380件青铜器。天哪，我的奶奶可能把380件青铜器当成她380位女儿。从拍这个照片开始，奶奶走上了保护这个文物、奉献这个文物的道路。所以我看到这个照片，真是特别激动。现在收藏家捐赠给国家，是一种化私为公的一种高尚行为。捐赠文物给上海博物馆的收藏家，据不完全统计是有990几位。990几位。但是收藏家捐赠的数量呢，占我们这个上海博物馆珍贵文物数量的25%。哦，这个就厉害了。所以说了，就是如果没有收藏家的捐赠，没有上海博物馆的今天。我们国家宝藏的栏目组也向全国所有的国宝捐献者表示深深的敬意。我是易烊千玺。我是潘玉毅。我是徐永祥。我们志愿守护大课题，守护历史，
守护华夏正理。